欧式建筑。音乐喷泉，远处的高山，还有亲子主题乐园。所以今年我决定11假期游崇礼。Hello， 朋友们，先祝大家国庆节和中秋节快乐。那你们看到这期视频的时候，应该已经是过完这个节日了。但是我们现在正在去前往张家口崇礼的路上，为了感受一下在冬天前的美丽风景。所以这次我们就决定去带着孩子一起来到崇礼再转一圈。那自从上一次我们开着 E300 的那款标轴的车型去了一趟阿那亚之后呢，我对这个轿车跑高速就有了那么一丝丝的憧憬。我觉得在跑高速的时候，其实这种三厢的轿车是完全能够胜任的。这一次呢，我们所开的车型是梅赛德斯奔驰的 CLE敞篷版的300型的车型。可能有人就会觉得敞篷车是不是在跑高速的时候它的风噪会比较大，毕竟敞篷嘛，它不像硬顶车型那样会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密封性。但是这一点我可以完全的告诉你们是无需要担心的，我们这一路开过来，它的整个密封性做的还是非常好的。而且这辆车我们开到现在已经开了101公里了，无论是说在高速上还是在隧道里开的时候，其实它的风噪是非常小的。你唯一能够听到的，就比如说像我们现在的这个路，它的这个路况不是特别好，会有一些起伏的时候它的路噪会稍微大一些。除此之外，你基本上听不到任何的风噪了。那这条路的是限速100，我现在是以100公里的时速正在开，所以你们觉得能听到任何风噪吗？反正我是没有听到，而且胎噪抑制的也是非常好。接下来我们再来聊聊这辆车的动力。那这辆车跟我上一次所驾驶的那一辆 E300 的标轴使用的是同款的代号 M254 的 2.0T 直列4缸发动机，再加上48伏的轻混系统。那它的 ISG 电机其实在驾驶的时候，如果说你离前车比较近，或者说当咱们遇到一些堵车的现象的时候，它其实是会带给你类似于像咱们开电车的那种像是有动能回收的感觉。如果说你离前车比较近，那么它在我的仪表盘的右下角的充电那个地方，你会看到它的电量会一下子顶到头，而且当时车辆的减速度会有这种像是牵引力控制的这个系统，给整辆车控制的是非常好的，你不会造成跟前车距离过近而突然之间一下的那种刹车感觉，给车辆内的乘客带来一些不适的体验，它不会有。这辆车我在去年的时候就已经去驾驶过了，只不过当时是在北京的城区内的驾驶，而这一次我在高速上，我是真正的去体验到了这个 CLE 敞篷轿跑车它的这种驾驶的感觉。它不会像是跟 E 级一样那种处于一个慵懒的状态，它的贴附感是非常强的。而且这辆车它使用的是一个 4MATIC 的全时四驱系统。那它虽然是个全时四驱，但更多的时候它所带给我的驾驶体验是偏向于后驱车的驾驶感受。而且在我第一次驾驶 CLE 这款车的时候，我甚至都会有一些错觉，说这辆车它是不是选配了后轴转向系统。但是经过我查阅资料，其实它并没有办法去选装后轴转向，但是这辆车它是带有可变转向比的。所以说当咱们在路上驾驶，偶尔你想去激情一下，
或者当咱们在低速小区内的这种掉头挪车的时候，它的转向比例是非常的大，所以它也会给你带来一些这种类似于开跑车的这种感觉，它真的是非常爽。而且悬挂方面的调教，它也是能够感觉出来，它底盘是这种比较扎实的一个调教质感，就是很德国车的一个驾驶感受。当我去压过路面上的一些接缝，或者说有一些比较大的起伏的时候，那车辆其实是会在不超过3个瞬间能够把整个的震动全部给它吸收掉。现在也已经进入到隧道了，你们能够听到，就是说隧道里的这个风声会稍微大一些，但是，也没有说特别的吵闹。那我现在的车速是65公里每小时，所以它的这个静谧性做的还是非常不错的。而且它全车配备的柏林之声音响，当我想要听歌的时候，车内的这个氛围感觉也做的是非常棒。在整个油耗方面，它的百公里综合油耗官方给出的是7.5升左右。那我现在跑了107公里，它现在的百公里综合油耗是达到了7.8升，而且还是有个前提，在开过来这一路，它有一个5公里多的拥堵。那5公里我们一共开了得半个多小时。那现在的这个综合油耗呢，能够达到7.8升，对于一台2.0T 的车型来说呢，这个油耗做的还是相当出色的。这一次是选择了3个人出行，带着我的孩子。在整个空间方面的表现啊，除了车内空间之外，它的后备箱其实我觉得表现还是不错的。但是它会对你的婴儿车有一定的要求。如果说你的轮胎比较大的那种婴儿车，那么它有可能是放不下后备箱的，因为这辆车它是需要给后面的敞篷机构留出足够的空间。那我们现在后面装有一个20英寸的登机箱，还会有一个小的婴儿车，并且还会放上几个给孩子做饭的锅，还有一包尿不湿。在现在的这个情况下，它的后备箱还是有一个非常充足的表现的。那对于后排来说，因为我们是3个人出行嘛，所以我的副驾它的空间是能够调得非常大。那所以后面的孩子他的腿部空间，以及我现在已经装完儿童安全座椅之后的这个空间，小孩子是没有任何问题的。那成年人就坐在了我的后排。那我本人是1.83米的身高，而且我开车呢是喜欢把车坐姿是一个比较半躺式的坐姿，因为这样是能够给我的腿部留出充足的空间。那就在这种情况下，后面其实乘坐一个1.7米左右的成年人也是完全不成问题的。我这次为什么选择敞篷车，是因为我打算去欣赏一下美景。那到了崇礼之后，我打算是开着这辆车的敞篷，感受一下大自然。那咱们就闲话少说，往崇礼出发吧。经过3个半小时的车程，我们抵达了位于崇礼的富荣小镇。这里不仅有着欧式的建筑、音乐喷泉，还有适合亲子游玩的各种项目。趁着在雪季来临之前，我们驾驶着 CLE 敞篷轿跑，欣赏了这里的风景。它可以在60公里每小时以内的车速，在20秒内完成开关棚的动作，不仅可以让我们在车上欣赏风景，同时还可以让我们更好的去跟大自然进行亲密的接触。好了，以上就是本次视频的全部内容。我是凯森，感谢收看本期的极速领航。